女士们、先生们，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东莞市体育馆观看这一场由东莞新世纪女篮对阵国泰人寿女篮的比赛。希望今天晚上现场所有人跟我们一起为中队加油！ 好，
女士们、先生们，下面即将有请双方球员入场热身。Please welcome the team of Cathay Live. 下面有请国泰人寿女篮入场热身。